拍卖搬走了，就这个没拿走。对，就这个留下。五十块起标，200、300、400、多几项的。他哪里的花粉？你还拿的那个东西？这个是缘分，天地缘分，缘分。分手后，这个东西在家里看到它什么感觉？因为我还是希望有新的白马王子出现。好，这三只丢出去，换一只真的好马回来。对，三个诸葛亮换一个臭皮匠，臭皮匠换一个诸葛亮。可以吗？你的逻辑好奇怪哦。收看《麻辣天后传》，老娘说了算，上朝了，欢迎来到大高潮。是，这两位是我的密探，天天让你有高潮。你好像来到购物台，我们节目也不用到这种程度。那我们接下来要卖什么高潮商品呢？是呀，所以我们今天来一个会跳的，好不好？我出不了，我想说我要去后面把商品推出来。我们的商品今天真的有商品哦，真的有商品，真的有商品。而且我们今天，因为我们真的很想做直播去竞标，但是因为爱某一些的方面，然后所以今天我们要竞标是我们的后宫跟面首，就喷。手上都有标，对不对？要标什么呢？这六位来宾带来他们的东西，这个东西有点意思哦，哎呦，非常非常有意思。他们带来什么呢？带来分手后的东西。哦，守候的东西，等于是感情遗物哎。一样，就是对我们来说，到底这应该是爱的珍藏还是爱的伤疤？对，你知道吗？但是问你哦，有一个你一定不能认同，你相信吗？有个叫失恋博物馆。有放什么？专门放就是分手后那个让你很伤痛的东西，对，你可以捐到里面去。现在听说已经到23个国家这样去巡回演出，那这里面应该怨念很深。每个恋曲背后不一定都是伤痛哦，不是每个恋曲都有美好回忆。好了，我们一个一个来了，好不好？好。我们到底怎么拍法？那里面都有很多的故事背景。那一号，我们从夏雨桐先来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来来来来来，欢迎夏雨桐。好了，现在你带的这个东西，我有点看不懂。对，这是分手之后的礼物，没带走的。对，就是他，而且是我跟他在一起，他唯一送我的一份礼物。怎么可能？我们在一起了快要6个月，这是他唯一送我的礼物。这算是花盆。它是花盆，但是是塑胶的耶，是就一个20-30块，它连一个瓦片都不是哦，对，20-30块，但是他在说你是个塑胶花盆吗？它还是有承载着爱的重量，跟我珍珠的眼泪，真的，光这样讲塑胶加价，塑胶花盆其实很用心，代表我们感情摔不破，对呀。待会起标价就是10块钱，你会标吧？什么10块钱？我先听一下，不是，我先讲，十块钱不错。待会我们会有个起标价，然后我给后宫跟我们面首去竞标，你们都可以标，都可以标。好，如果说这个东西到最后都没有人要标的话，那我们是不是认为它就应该要丢掉？其实它可以很多功用，你不能只看它只是个塑胶花瓶。好，那这样子直接来，你告诉我们这个故事到底是什么？那时候因为刚大学毕业，我们两个人都还蛮打拼。然后呢，我们都说好，就是彼此都不要送什么礼物，就是之前不是刚在一起热恋，就会想说每个月都要个什么纪念的小礼物啊，我都说都不要，你不要乱送我东西，我们干脆把钱存下来，说不定以后可以一起出国啊，共创将来，去哪里玩呢？然后那个时候，有一阵子我的朋友都很爱种那个什么小辣椒啊、薄荷叶。那我有一次我就说，哎 ，B B 啊，我下次想要去那个花市，想要去买，就是我想要种花。哦。就后来有一天晚上，他突然就打给我，就说，哎，我现在在你家楼下，你赶快下来，我有东西要给你。然后我就收到了这个花盆，然后跟一袋土。不要！然后我就觉得，天哪！我还有把我的话放在心上，我真的好，我很感动。然后那时候一带回去，马上就开始。感动在哪里？很感动。不是，你继续说。他把我的话放在心上，但是事情就来了，在我收到礼物的隔2天，我在他的车上
正在找卫生纸，因为我打了一个很大的喷嚏。我说卫生纸呢？卫生纸在哪里？我平常也不会开那个前面的那个抽屉，手套箱、置物箱啊，置物箱。就我一打开，发现里面有一个盒子，我就说：哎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看起来像是礼物，因为包好好的。他说：“就是送我的礼物吗？”对，我说：“这是送我的吗？”那他的表情，什么？他的脸就是，我说：“这是要给我的吗？”我说：“啊，一定是被我抓到了，他要送我礼物啊，又那么可爱。”我说：“干嘛？你送，叫你不要花钱，你还送我礼物？”他说：“没有，这是要送我妈的。”我说：“送你妈？为什么？”他说：“生日啊。”他说：“送你妈。”我说：“可是你妈妈生日是一月耶。”我你还知道啊？我知道，但重点是后来他就开始，因为他还蛮老实的，不太会说谎，他就从头到尾就开始，我那个，后来我发现那礼物是要送给别人的。你有看到里面是？里面是什么？一个 C 牌名牌的短夹。Oh my god！ 结果送你塑胶花盆，塑胶花盆，对。算是大学那时候很深刻，一开始你一直留到现在，我留到现在啊。那你也没种吗？我有种，但是后来你看里面还算蛮干净的。因为后来那个花也死了嘛，那我就那时候种，怨念太深，所以种不活。向日葵，向日葵。哦，那时候要向日葵。对，然后那这包是什么东西？这个就多送一包培养土啊。这么大方，所以这个不是他买的嘛？这个今天顺便送的，顺便送的，随货送的啦。对啊，随货送也用培养了。好了，十块起标，有兴趣举牌。来了，十块，十块，有眼光，十块，62块，十块，62块，牌前62块，小杰，小杰62块，67块，高于62块，加点，等一下，你们，我们要拍到民国几年？跟你讲，起标至少都满50啦！天哪，一百啦，不是啦，我跟你讲，一次加价要加50块啦，55块，国际上面，这种10块钱的没有，至少10块上去。不行，我们这边拍卖，他说加一次50块，他买不下去。你先出嘛，如果真的不能出，就别人叠上去嘛，好不好？62块，60嘛，六十二，有没有一次？62两次，我要写你的名字，这上面写你的三次，恭喜潘姐。这个62块有原因哦。你知道为什么要62块吗？因为这个盆子本来是22块，但是它本来有底哦，现在没有底，所以10块。但是这个培养土有150。对对对，62块主要赚到100，他赚到。哎，没有算了，合理呀。用过了，真的。他你说这个东西增值，我们家不太相信。不可能，对不对？62块，那你再找我领。帮你计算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到最后恭喜总，恭喜班杰，先拿回去，恭喜恭喜。那还有是谁呢？欢迎千和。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这什么？这其实蛮美的，质感蛮好的，是一个珠珠的编织包。而且它是当时跟我说它是一个日本的编织的牌子，但是我没有特别去研究它，因为好像看过这个牌子。对，但是它让我伤透了心。为什么？哦，好，这才是真的珍珠的眼泪，好不好？夏雨桐，那个是你说刚刚这个说是谁送的？哎，大家都是前男友，我觉得我连前夫都不能讲，他是我。王夫送我最后的礼物啊！那荣享荣大哥对不对？啊，那时候他为什么买这个送你啊？那一次我记得是在他过世就那一年，然后我们每一年其实都会一起去日本，每一年，因为他知道我喜欢，那他也很喜欢。然后那一次是我记得在年初，大概3、4月份的时候，差不多也是这个时间，他有一个工作要去日本，然后我就想说啊，很开心，我可能这一次又可以就是顺风搭一下一起去这样，那我就像个小孩，在他身边，我永远就是一个任性骄纵的小女孩，就是很小只啊。对，我就要去这样，然后他跟我说 ，baby， 我这一次是要去工作，而且很多都是其他的男生一起，如果我带着你会，人家会讲话这样。我说啊，你们就忙你们，以前不就都这样子吗？哪有差、啊？而且你也说过，我们今年就要去日本看场地，因为我们满10年。哦，对，然后我们想要去就是重新拍婚纱哦，对，因为当时我们等他回来这样，对，然后我就想说好，那我就等你，但已经很生气了，他还是去，然后去的之后回来，就他就说这个送给你，然后我一打开看，我那时候才30岁左右而已，
你送我一个这样的包，我当时跟他说对不起，我说我这个年纪拿这个包，你要我拿去哪里？然后最好笑的是，他说啊，没，你背背看嘛，你拿来看，这样子拿来看，我就很勉为其难的弄了几个动作给他，然后我突然就发现到，他还在里面给我放了一张他的照片，然后还签名。我跟你讲，我都不知道我要笑还是要生气。就这张，要开心啊。对，他还给我自己签名。就是很贴心啊，对，因为你知道为什么我有这张照片吗？他们就是一群人，然后有人在机场买了那个就是即刻拍，对，拍立得，然后他就试拍之后，他觉得这张很好看，然后他就带走了，然后他就在飞机上就跟空姐姐那个笔，然后签这个名字，然后放在这个包包里，这样子，我就是把他的人跟这个包包一起对带回来送，然后这个也是成为他在我生命中最后送给我的东西。那大家会觉得说，那既然是最后的东西，那为什么会拿在这边？就像刚刚金姐开场讲的，它是很好的记忆跟回忆，但是人总是要往前走的。哎，因为他太年轻了，千鹤太年轻了，而且千鹤从他们结婚的时候，我们就一路见证你们过来的，然后。我不知道当初你们是怎么相处的哦，但我知道他非常非常的爱他，非常非常的呵护他这样子。然后这个，我相信这里面有他最大量的爱在这个包包里面。我们必须承认一件事情哦，所有的这个过去的事情留下的东西，也许他是有某种目的，让你驱使再往下一个目标前进。对，因为他真的很年轻，我相信你应该找到自己新的幸福，是不是这个含义？因为我现在是有男朋友，然后我不晓得我将来会不会结婚，那对象会不会是现在这一个，未来的事情真的没有人知道，就像我拿到这个包，谁知道他会是最后一个。对对对。那起码我就会把现在的心情跟思绪一切都整理好。那我这一次搬家，我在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每次看到都是很伤心，心都痛。对，心都痛。那我会觉得说，如果我一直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对将来我的另一半也是一种不公平。像我相信我现在男朋友他不会去 care， 但是你不能因为人家说没关系没关系，你还真就没关系。不懂事。对，我觉得我不可以这样子。对啊，这个我们一切哦，你看他真的有个很漂亮的 logo 在这个地方，品牌在这里，这个 logo。嗯。对啊，这个包包。就单品来说，质感真是很好。因为一般来讲，这种编织包以这种材质有没有，它不可能这么柔软啊。这家就是以柔软出名的，你知道，当很多不管珠珠啊、亮片啊，它就可以做得非常柔软，这是非常有名这家牌子。好啦，那我们因为它的价值破万嘛，那我们用1000块起底标好不好？你会不会介意？1000，好不好？爱情遗物拍卖会仅促成一半良缘，拍卖搬走了，就这个没拿走，对，就这个留下。50块起标，200、300、500哦，恭喜下一个，好厉害！他拿自己的花粉厉害，他的那个东西，你们两个真的是缘分。1000，来下一个是2000哦，下一个是2000哦，2000若琪，多少？麦克风，2500，2500，好，3000，哦 ，OK， 3000，来，小金，5000，哇，5000，好，来来来，好好，哇，泽伟6000，若琪6500，6500，6500一次，7000，哇。买一个珍惜。等一下，若琪多少？7500。哇！7500，快点，快点，来，泽伟，加油！哇！哇！哇！抢小金！若琪多少？11000。若琪11000一次，11000两次。没想到10000。哇！拼了！泽伟12000，12000一次，12000两次。分级吗？12000，三次，恭喜周伟！恭喜你的荣祥大哥会保佑你。来来来来来，谢谢你。你想讲什么话？来，有什么话对千鹤说？我觉得荣祥大哥走的真的很突然，但我不会说什么安慰的话，因为我跟荣祥大哥我也不太认识他。但是因为你刚刚讲故事，我觉得我有被感动到，我真的在后面有哭的。
哭了一下，但我觉得这很有价值，所以我决定要买。对，真的，你好孩子，好，谢谢我们家吴哲伟，哎呀，我要哭了啦，你好棒哦，谢谢，记得要给钱的哦，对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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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千儿，千儿加油哦，加油，加油。哎呀，我要哭了，真的。继续往前进，哎，真的很重要哎，继续前进的力量。拍卖遗物有没有？就或者是分手之后的那种恋爱的东西，有时候真的是为了往前的一个动力，对，新动力，不光是怨念而已，不会完全的。真的很有意义。但下一个应该就是怨念了。哦，也不一定。三号班杰。哦，是他，那就是怨念了。在最后面其实有一点困难的。那带来这个是这个叫做什么用的 ？Puzzle Sphere 这个东西对我来讲，它有一个特别的意义。虽然它没有这么昂贵，但是它有一个魔法。哦，魔法！它有一个魔法，这个魔法就是呢，如果啊拿着这个东西的人，他找一个人要娶他的时候，如果是不对的人，娶不到。哦。取不到，什么意思啊？那你为什么买它？这个东西，请问你为什么会买它？原本其实是我有一个六年的感情，六年的感情，六年的感情，它会动哎，对，它会变形，它可以变形哎，真的。我会拿一下，你再变一次给我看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它这样就变烛台哦，哦，真的。那如果你要后下面也开花，好可爱哦。要变手环就撑大手就。这是哪里买的？这是印度的一个法果村买的。哦，印度。这个其实是因为我的那一任女友，她学瑜伽。姓刘吗？啊，没有姓刘，她是学瑜伽的。我在印度，跟她一起去旅行，那目的是让她认识一些瑜伽的背景故事。哦 ，OK。所以去加尔各答，去法果村，去一个圣山，各式各样的地方，跟很多瑜伽大师怎么样修行的，怎么样练瑜伽，我们去寻根嘛。对对对对，其实就是这样。后来这个东西有代表任何的意义吗？就是。一个印度人，他就一直变很多花样，他觉得很漂亮，好神奇哦。他就买了嘛。嗯。买完之后啊，我们想去看一个山洞。嗯。啊，那个山洞要赤脚爬一个山。是。那我们就开始爬，他说半小时就到了。嗯。到了之后呢，有另外一个人说怎么下去，他就说往这个方向。OK。我们就往这个方向。结果其实我们是听不懂，更上去。啊？怎么办？我们赤脚呢？应该往下，结果你们一直又往上。对，那个路转弯就一直就不知道怎么办，就一直走。大家说一直往上，一直往上，最后两个人脚流血的走到山顶，然后看着整个那个村，从那个上面的山这样，我就觉得说，如果这个女生她有办法跟我一起把你背下山，对，上那个山背下来，没有没有。就一起上那个山，我觉得很苦。他应该下半辈子也可以，已经算上刀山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上刀山了，有患难的对对对。所以你觉得他可以娶，就对。那我突然那一动，我觉得我感动了，我就敢求，我就求了。但是我没有戒指，我什么都没有，但是我就觉得。两个人可以赤脚爬过那个圣山，爱的力量，爱的力量，这样冒险，很感人，很感人，很感人。但是他怎么说？他就没有回答。结果因为这样，回到台湾，其实他就是转移话题，一直转移话题，不让我去问这件事情。回到台湾之后，就是感情好像变淡了，淡了，好像过了。半年，因为我本来是一起住，半年我们就选择先分开住看看是不是我会回来。结果过了半年也没有回来，我们就分开了。分开了这个东西，因为很多东西搬来搬去嘛。对对对。我最近的家，我就看到它就是在我某一个桌子上。我就想到这件事情。就讲到这件事。那我就想说，我要拍卖。搬走了，就这个没拿走。对，就这个留下。你说干什么？他这个东西的魔法，就是因为后来有一个师父，因为。我问他这个，他说这个有两个原因。他说，你们去那个，他算是一个寺庙，然后买了这个东西，完了之后你爬了一个圣山，那个圣山有一个特色，就是不可以说谎。什么意思？就意思说，他觉得，也许觉得，可能我可能是一个比较没有钱、有明星梦的一个男生，又比他小一点点，所以他可能觉得不适合。
所以呢，但是他一直之前在念，搞不好在台湾他就答应，但因为在那个圣山，他不可以说谎，不敢说谎。他说那是一种心力量，哦，就山的力量，山的力量不能说谎，说谎哦。而且这个东西，他一开始说就是不对的人，他不会让他们结婚，对，买到这个的话，所以我要怎么测试？我跟他讲话吗？你只要你有一个人，他有一个结婚的对象，那跟他讲，你这个球给他，然后呢？啊，如果你求婚，他就是没有，如果他是不对的人了，他没有办法，所以好。哇！可是问题是，杨老师厉害了吧？我们听嘛，因为后面这一句应该是要增加他的标价而已啦。对，对，这个当初买多少钱？我帮你问哦，买多少钱？当初这个当初是200块台币。那我们起标50，五十啦，好不好？合理了，好不好？50块起标，50块一标哦，哈，好，来，50块。Hanna 多少？200。200。思雨婷150。200。Hanna 200。思雨婷多少？来哦，哲伟，来麦克风。300。好，张哲伟，拉拉也有，拉拉也有。拉拉多少？现在几百了？300。太贵了。你不要嫁错人嘛！嫁错人不得了啊！对啊，对不对？需要，想象你几下辈子的生活，好可怜的拍卖品，对不对？350，雨桐350，他那500，真爱无敌，我相信我需要真爱，不要跟我抢我好，500下500一次，真爱价550块，550一次，加油，汉娜加油。等一下，他刚刚讲了一个关键字，是他说你让给我，我等了5年，我让给你啊，你就这样让给我5年呢，5年呢，谢谢你啊，恭喜下一个，就因为这句话，太早了，真爱。对，真爱无敌。他买的力量，他买你的花粉，你买他的这个东西。这个就是缘分，花粉不错，真爱，缘分，而且我跟你们俩聊起天来，真的好有趣。这样子，我跟你讲，千和，你坐3号，你坐3号，让他俩去坐1号跟2号，好不好？你自行交易，自行交易，好不好？因为刚你标到他的东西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来自行交易，好吧？自行交易，祝福你们哦，祝福你们哦。蔡永杰拍卖爱情遗物，永错成语出大球。分手后这个东西在家里，你看到他什么感觉？但我还是希望有新的白马王子出现。好，这3只丢出去，换一只真的好马回来。对，3个诸葛亮换一个臭皮匠。臭皮匠换一个诸葛亮。是吗？你的逻辑好奇怪哦。这东西不错呢，这个名牌香水，名牌香水。因为这个，其实因为我本身我不太用这个牌子的香水，那我以前会用，但我都用那个一个 P 牌的或是一个那个 A 牌的香水。嗯，然后这个是那时候交往的一个女孩子她送我的，然后那我就说你为什么？因为我明明不是喜欢这个牌子香水，你为什么要送我这个牌子香水？然后她说因为她本身她喜欢这个牌子的所有的一些，比如说配件。或是包包或之类的，我觉得可惜的是说，这个香水我还没有来得及用，然后我就跟他分开了。啊，那时候是为什么会分手？那时候就是因为谁提的？其实故事应该是这样子，就是有一次我们约吃饭，然后就晚上他约起个7点吃饭，就他在大概快7点还不到的时候，他就打电话给我，他跟我说。啊，那个可能我晚上没办法跟你约了，因为我们本来是约吃饭看电影嘛。她说，她好像是说她闺蜜，说跟男朋友分手，然后很难过，闹自杀干嘛？说她一定要过去安慰她。那一般我们正常我们这样听，我们想说，哦，这样你好，你赶快去安慰她，因为不然她出什么状况不知道。对啊，好，那时候就我也没有想太多，然后就后来等到晚上差不多10点多11点，我想说，哎，去也差不多这个时间，你该回家了嘛，或者回报一下，对，有没有发生事情？一定会正常会联络一下。对，好，那我想说，那我去打个电话问他说你现在在哪，或者说闺蜜还好吗？想问一下。就后来我开始从10点多我开始打电话，电话就没有人接了，我打到了1点还没有接，然后我就开始想。因为她那时候，她只是跟我说她去陪她的闺蜜，但是我不知道她的闺蜜是谁，对，所以我没办法去确认说我要去找谁，去找可以找到她，联络到她，我就很急，我只好一直不停的重播。好，播到1点多的时候，快1点半了，终于
电话接起来，但是那时候我真的宁可他这个电话不要接，因为我接起来，他接起来的时候，我听到对方传来的是一个男生的声音。啊，男生接的。对，然后我那时候我就整个，不知道该要不要继续讲下去，怎么去面对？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去面对。我说他谁谁谁，他人在哪里？然后男生跟我说他在旁边。我说他干嘛？他喝醉了。喝醉了，醉在男生的旁边，就睡在他旁边了。哇塞！然后后来我听到之后，好伤哦。我先把我自己那个情绪压下来，我说他在哪，我过去接他。他说你不用，我照顾他就好了。好明白哦，我好明白哦。对方也是杀手级的，直接我一听我就整个，因为我不知道那女生跟他说了什么，然后怎么样，因为中间有太多状况我都不知道。我还想说。我当下情绪已经断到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怎么去处理这个事情，因为我从来没有遇过这样的一个事情，所以我当下很崩溃。男生，我觉得我相信男生应该是没有办法去接受这个事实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他的那个过程，他还是国际巨星哎，没，他是海尔哎。而且我记得，因为像一般我的大概喝威士忌的量，其实三到三分之一瓶我就大概差不多了。可那一晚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。怎么喝都不会醉。我把整瓶喝完了，我居然还就是，我脑袋还很清醒，然后还一直，出现就是刚刚打手机那些所有画面。你不会也听慢歌吧？我没有听慢歌。我不走仙歌那个路线。慢歌。好了，我们大概知道这是一个很虐心的故事。那这个我觉得就不用留了。我估计它的原价应该是1500上下，估计应该1500上下。像我们一样用100块起标，好不好？我们可以用10块起标，没有关系。100块，用100块起标了，好不好？那这个100块起标，来竞标开始。好，若琪100、300、300哦，我们要跳300。来，千鹤500，来千鹤500。800，哎呦，800一次，有我未来的男朋友，我要出700了，900，哎呦，900一次，要不要？拼了，1000，好，各位，1055，不行，没有，再1100，1100，当方向那个方向机真的很方便，对不对？但是1500真的可以买新的喽，真的，1500就买新的喽，不用买过期3年的。1100次，安静喽。1103次，恭喜张志伟。好，记得刚收钱了哦。好，下一个，哦，好漂亮哦。这谁的？这个好可爱。真的是谁的？小杰，来，小杰来。你早就该拿出来卖，这东西不适合你啊。早就该拿出来卖了。天哪，好美哦！蔡小杰，直接买。可以转吗？可以转。税油税油税油，可以会赚的。公开一下，不错哦。哎，他陪伴了我，有声音吗？陪伴了我好多年的日子。这有声音吗？这个很好哎。这边，下面就是。好梦幻。还不错哦。我每天晚上都听着他入睡。真的。Happy birthday to you 哎。是生日快乐歌哎。还可以切换歌。对，怎么？会做一个这么尴尬的歌，哎，他做好精致，你看丘比特的很奇怪，我很少遇到那个音乐盒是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对，生日快乐歌，哎，生日快乐歌是有故事的。好了，来讲讲你自己的故事吧。这个礼物我曾经恨到把它丢到垃圾桶里面，而且是绿色的，就是及腰的那种绿色的大的垃圾桶。可是我舍不得到，我就是直接跳进去那垃圾桶，又把它搬回来，又把它搬回家。用垃圾车那个，对，就是整个桶是要翻走那种。我是整个跳进去搬，就请人家把我丢进去，然后我就搬出来。那又何苦呢？因为丢掉的原因就是想忘掉嘛。可是问题是我担心他们四肢。因为他们跟我有感情了，担心什么？担心什么？他们三只，我怕他们在垃圾桶里面会跑，另外一只跑掉的，另外一只丢的时候他就走了，所以我们怎么看？他们三只啊，我跟他这个男生，其实我交往的3个，一个10年，
一个三年，这个只有三个月，这是最短的，最短的，可是最虐心，因为我从来没有交往过一个对我这样子的男生。哎呦，就是我们刚开始认识的时候，是他约我出去，然后他抢着付钱，然后我跟他讲说，你不要就是让别的女生觉得你出去都会帮女生付钱，我说这样子你会吃亏。哎呦，然后他就在 Facebook 上面 po 了一篇文章，说终于找到了。所以他一交往三个月，他就跟我求婚了。哇，求婚哎！哇，真的哎！以结婚为前，就已经对，然后也带我见了他的父母。可是后来交往不到三个月，一切都变掉了。为什么？我跟他出去吃饭，他出去先付了100，他说他在店家面前跟我要50。什么？这不是你教他的吗？不是，可问题是，就是要找这样的男人。我们两个之间就是有误会。刚开始他去付了那一大笔钱，我说你不能对陌生的女生这样做。可是你不可以对我们这样子，就是100块的东西，对，已经是情侣了，你不能100块你在店员前面跟我要50，然后他去店便利商店，他会故意说我没有带钱包，你付。那还好，是便利商店。对啊，不是，那都是实验。你知道他夸张到什么地步吗？我们一分手了，有一天他打电话给我，他跟我要一个几百块，不到500块的东西吧，而且他还找网址给我说，请你去帮我买回来，因为我爸爸要看。他把那个网址贴给我，叫我进去买，买完之后寄给他。我想说，那个东西顶多不到500。现在还有用 VCD 吗？对，哪里买不到机器？现在我连那个 player 都没有，对，对不对 ？CD player 都没有了耶！我接起电话来，我傻眼。然后他这句话，我觉得我连三个月我都觉得浪费时间。你知道他这个礼物是刚交往的时候，对我们刚交往的时候，我刚好过两三天生日吧，然后有一次我们就去逛那个松山文创，走一走我就瞄到这个东西，然后我就说我从小最喜欢的就是音乐盒，哦，然后在我去上完厕所出来，他就抱着音乐盒在我面前，哇，还是完全送到心坎里了，可是这个行为。没，就这么一次，唯一价值就这个东西，唯一就这个东西。那这个那时候买多少钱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我其实没有看那个价钱，我只是经过说我好喜欢，结果出来厕所我就看到了。分手后这个东西在家里，你看到它什么感觉？我每天就是看着它睡觉，然后我希望。虽然那只马走了，但我希望会有新的马出现。你好联系哦，你还知道，不要讲错，4只马只有3只而已。对，就我还是希望有新的白马王子出现。当然，好了，用把这3只丢出去，换一只真的好马回来。对，三个诸葛亮换一个臭皮匠，三匹臭皮匠换一个诸葛亮。确定吗？你确定要三个诸葛亮去换一个臭皮匠吗？你的逻辑好奇怪哦。难怪那个男生有没有？对啊，我找到了，找到了，男朋友在一起，真的，哇，这个傻妞，真的，哇，终于不爱钱的那种的，对不对？拉拉拍卖原味睡衣，众人抢翻天。我上次直播卖原味袜子20000，真的。好了，100起标，来，请开始。我200，半截。200一次。如果拉拉愿意跟我一起直播，我出500。好。哎，这个聪明，一起游。1500。一个来啊，好不好？来100起标，来，请开始。我好，拉拉100，300，谢谢谢谢。来500，500，若琪500，仙鹤600，700，拉拉1000，拉拉1000，若琪来若琪1000一，若琪一次，1500两次，我要拉拉，我要1600，哎，不要跟我抢了，拉拉1600一次，1600两次，拉拉。要给你女儿的儿童节礼物啊！啊，对啊，而且我女儿很聪明，才不会跟你一样。若琪拼的啦！等一下，
哎，人家就讲说，这是生日快乐嘛，刚好歌是生日快乐，啊，送给小孩子是合理的哦。对，来有没有超过1600的？两次，1600，儿童节礼物，三次，恭喜大家。好，来这些，其实我是要卖，就是我离婚之后，然后第一个交往的一个男生，然后他那个时候就跟我说，其实他喜欢我穿性感睡衣，可是当妈妈就喜欢穿，当妈妈还是有少女心啊，我就喜欢穿这种很可爱的，而且我不喜欢穿性感睡衣，这是你买的，他买的，这是我自己买的，我到现在还很喜欢穿，所以这个不是拍卖物。对啊，这是原味，有你的味道，原味的，穿了几天了还没洗。我只是想表达，说我平常喜欢穿认真，可爱。你可不可以再次认真的闻一次给我们看看，镜头没 pick 到，很香。这件适合去网络卖，这件吗？哎，这件留到网络卖，真的会卖得出去。可是这件我也有穿一次，可是我真的很不喜欢穿这个，因为动一动就是拿高一点吗？动一动。那两颗就会掉出来，就是很，我觉得很不安全，就是睡衣好透哦。对啊，超透的耶，好 sexy 哦。猜我比几只？两只。哇，这样几只？三只。哇，好透哦，好透哦。就是那时候的男朋友，对，他就嫌我说我可能就是太有妈妈味了，而且我在家里那时候有小孩。有啊，就是有小孩，那时候小孩才3岁，哦，总不能穿着在他面前晃啊晃，我都已经断奶了，我就要穿保守一点的。也是，对啊。然后后来为什么会分开？为什么你要把它卖掉？他是我交往时间最短一个男朋友，多久？大概不到半年。哇，好快哦。对，因为我想说要认识我的女儿嘛，就让我女儿就是跟他一起吃饭，结果没想到我去洗手间的时候，他竟然跟我女儿说。其实我是要来抢你妈妈的，对，没有听到吗？我没有听到，可是我回去的时候，女儿跟我讲，然后她还掉眼泪说：“妈妈，为什么这叔叔会这样跟我讲话？”那其实我离婚之后，我调整一大段心情，才敢去接受一段新的感情。而且是新的感情必须要接受你跟你的小孩，爱屋及乌这样。对对对。可是没想到他是这么幼稚，就是想要把我独占。但是你有问过这男生这件事情吗？有，他就说我开玩笑的啊。可是一个3岁的单亲家庭的小女生，怎么会觉得你这是玩笑话？他就觉得你真的是要来抢妈妈的，所以他那个时候很难过，然后我也很难过。可是我也不想放弃这段感情，对啊，所以我就夹在中间，就是度过那个磨合期。可是有一次我就是去他家的时候，发现就是他的浴室有那种韩国的那种小型的旅行包哦的那种。洗面乳啊，卸妆全部是韩文，一定是女生的，对，一定是女生的。然后他就说，他是应该自己住，对不对？他是自己住，然后他就说那不是我的。我说那不是你的，难道是我的？我又看不懂韩文。然后那一天我们就是想说，我就想说把他灌醉嘛，就吵架让他醉死。我就一个第六感就偷看他手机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他要看手机，对，我看手机，有一头，合理合理。哇，就看到他跟一个韩国女生，韩国就是很多很多韩文我看不懂，可是那种 zooming 的图案我还看得懂。哦呀，对，所以他懂韩文呐？我看不懂韩文。男生懂韩文，男生懂韩文。他是之前我去韩国玩，然后。因为那个韩国女生其实是他当时的女朋友，我最后才发现我是人家的小三。对，就是好惨哦，很可恶的一个。他是韩国人还是台湾人？他是台湾的。然后他的那个女朋友是韩国人，可是可能他们分开那段时间他太孤单了，所以他在台湾就找了一个我这个备胎。好坏。然后因为我又有小孩又有工作，没有办法全心。的时间都陪在他身边，所以他会有很多空档可以跟他女朋友就是保持联系，所以我就很难过。然后在我更难过的时候，我就想说好，我要打整理行李回家了。我又发现他的衣橱有一件一样的睡衣，一模一样，他买两件，一件我的，一件他的，而且最后我在他的拍卖网站后面看到第二件半价。所以我不知道我的是原价还是半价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那现在这件金额也不想你也穿过嘛，对不对？金额不知道多少钱，那我们要多少起标？你觉得好？
用半价起标吗？我觉得就100起标，因为我想说哪一件是半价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件，如果以这样个性来讲，这件应该是半价嘛。对啊，应该半价了。原价是在他那件，因为我是备胎，所以我半价。对啊，那就两件嘛，我们是这样讲而已，开玩笑，好不好？如果我们以最坏的设想 ，maybe 它就是比较便宜的那一件。好了，100起标，来，请开始。来啊，100块。如果你们都没有人要跟我抢的话，我才标超过150。哎，我跟你们说，这种规范你不要。你说，你说。不是，我跟你们说，这个买回去会增值，因为你之后呢，你用便宜的价格标到，你拿去网络上卖，说拉拉穿过的。哎，原汁原味。而且你记得哦，你一定要。要让拉拉先拿在身上哦，拍照，下面有条码说这是我的，真的，对，这是我的四个字哦，不然现在是李毅在拿哦，现在截图是李毅的哦，我可能卖不出去哦。而且我没有说谎，我上次直播卖原味袜子20000。原味袜子，原味袜子21000哦。哎，现在目前打打的你们，现在感觉只有班杰有兴趣。我200，班杰200一次，200，你们傻傻的。哎，像班杰抽你写真集，对啊，他光袜子哦，袜子就20000。我200有贩卖的空间，对对，200利润，对对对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是有经理人的感觉哦。有。200次哦。如果拉拉愿意跟我一起直播，我出500。好。哎，这个聪明。一起直播，可以啊，没问题。好，500次。一起直播，1000。一起哦，一起哦。好。而且送一个直播，1100，1100，1100，1500，1500，国兴哥一次，1600，3000，3000，3000，3000的耶，完全太会演了，一起直播对不对？对，一起直播，一起直播3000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一起直播穿这件5000，才不要。他穿这件不用直播也可以，5000也可以，6000都可以。好，小杰3000一次，小杰30002次。跟你讲，家里没有贩卖的空间了。啊，真的没有空间。让，我等一下解释。2次。小杰，我要想一个想法，我穿这件跟他一起直播。好，跟谁？这样子，如果你要穿这一件的话，我们4000你直接来上色，节目就好。金姐聪明哦，4000来上节目，金姐聪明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你刚才还欠他，我不欠，知道吗？我知道，知道。他真的是怪逻辑，真的是，所以3000还是你哦，3000，好，一起直播，一起跟他一起直播，一起直播，对，30002次，最后 last call， 3000，三次，恭喜小姐，赚到了，小姐，你要想给拉拉一千，等一下哈，等一下。刚刚班姐会告诉我们说3000以上为什么他不标，我们要听听他的原因。这个3000以上不能标的原因是，他讲他的原味袜子是21000，但是你没看过他的直播，你没办法知道是真的是假的。所以啊，我觉得这个原味的东西在直播上，我觉得3000已经很高了。但他本人在直播现场哎。对啊，我不会骗人的。我相信如果有多这个穿的环节啊，可以更高。但是没有穿，你是想诱拐我穿吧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没有照片证明你有穿过。哦，你就是拿着，搞不好你卖新的过来啊，对吧？到现在你不去当律师，可惜耶。小杰。你们两个算有缘呐，你们互相买走对方的，算
怨念呐，怨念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对，所以我们会遇到更好的人，一起祷告。对，然后那这样子 ending， 我让你们两个讲好不好？好，哎，你知道我要给他多少钱？阿仔，1400啊，我也忘了。2000啊，他要给他2000了，怎么会给一千？哦，对耶，对呀，他要给他2000，你要给我。谁被金姐说中哦？会忘记啊？然后我们会忘记，然后我买了有事相送，无事退场。那你多少钱？看袋子可以还原的，好不好？